这次超兴奋的，要跟大家推荐还有分享我这次在某某购物网站上买的商品，是印花乐的日本富士珐琅联名1公升手冲壶烟火的款式。那这一款呢，它是富士珐琅品牌独家联名的，就是我觉得它的样子真的是非常好看，就是它的整个样式是烟火的形状。然后它好像有附一个杯子，但是我只有买手冲壶，但它是这个特殊矿物釉料，然后导热非常的快。产地是泰国。这边那个洗洁的方式提醒一下大家，是要用软质菜瓜布及中性的清洁剂清洗。我真的觉得买这一款手冲壶超有质感的，我打算在家里用来冲茶、绿茶或者是锅烧奶茶，这样看起来喝起来也比较有仪式感跟味道。然后它这边的话，这一款的茶壶啊，它木手把是可以旋转的，然后壶盖凸起处，你就是要把那个卡榫卡好，不然的话，其实上面那个盖子是蛮容易剥落的。那它其实它的壶口啊是设计成黑色的，就是不是瑕疵品，它应该是珐琅烧过的结果，所以就是可以安心的使用。因为觉得还蛮特别的是这个上釉吊挂顶，就是如果要吊挂的话是可以，应该是吊挂的时候是可以把它对准，然后吊挂起来的，设计还蛮用心的。那接下来请大家看一下真正的实体的部分，看这个木手把，然后还有等一下刚刚说的那个吊挂点这里，然后还有里面是导热的黑色珐琅的材质，这里并非瑕疵品，可以安全的使用。